通缉犯自投罗网，新北市一名刘姓男子因为要求职，跑到了警察局说要来办理良民证，没想到却被发现他根本是一名通缉犯。男子一脸错愕向警方解释，因为居住的地址有更换过，没有收到通知单，才不知道自己被通缉。不过怎么说也没有用，是立刻被逮捕归案。到警察局想办良民证，没想到一查发现这男子身份怪怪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做个笔录。一脸错愕傻眼，来办资料怎么会要做笔录？原来意外被发现，他根本是通缉犯。现在是被通缉了，他们依程序将你逮捕。通缉身份当场被抓包，男子吓坏，一问之下才知道，他连自己被通缉都不知道。要收到通知书，所以说没有去报到。这事件说没有去报到，就会被通缉了。新北市这名刘姓男子先前因为酒驾上路遭开单举发，不过他没工作，没钱缴交罚款，想说申请良民证要找工作慢慢找，只是良民证还在办，先被发现有案在身，当场逮捕。当场被原警查出不能安全驾驶通缉身份，全案后续交由新北保安大队移送新北地检归案及执行三个月的徒刑。不过说自己没收到通知书，不知道被通缉，这下自投罗网，乖乖被逮捕归案。记者潘文玉、蒋梦雨，新北报道。